位大家好，我是赵术师啊。好，这次玩的皮肤是爷香假日 ，OK。然后叫一下我帮这种律师、前锋、咒师、医生、拉队员两个盲女和玩具箱。好，现在破一只台，应该先下去开个宝箱吧。好，拉队员在这边破译，我来开个宝箱。喂，好，在这里。为何要假装在这里？他一直都在这里，他一直都在这里，千年不变。哎，也没有到千年了。好，来开个，我猜应该是护肘吧，护肘，魔术棒，魔术棒对于咒术师来讲效果不大，还是香水最好用，可以增加咒术又可以回，是不是？好，这边客满三个人，这边呢，哇，这边就挤了五个人呢，玩具箱可以啦，好。然后律师目前被追，来看一下监管的轮廓，看得到的话。监管的轮廓在哪里呢？监管的轮廓，哦，是杰克打倒了律师。另外一个是谁？哦，我知道了，另外一个是小晶晶。好，小晶晶跟杰克两个搭配，身高都还是算一样高吧？对，然后要讲帅气的话，哪个比较帅啊？不准啊，因为杰克已经有点审美疲劳，他出场太久了，他是算是老员工了。那新进的员工看起来就是比较，你知道，无论如何都比较小鲜肉的感觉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不准。对，这样评判是不准的，要不然其实他们两个应该是差不多的。哎、啊，哇，我连用这个飞轮都还能中误认、欸，天哪，太扯了。好了，我知道你针对我了啦，来吧，终须一战。哎、欸。哎、欸，没有追我哎、欸，为什么？好，两个拉拉队员哎、欸，哇哦，两个拉拉队员帮我摸哎、欸，整个就是可以直接出道组个团体怎么样？各位，组个加油团体好不好？好，哦，好，刚刚那一瞬间我真以为出道了，但是并没有，杰克来捣乱，好，先跳走，好，没有跳多远。好啦，把这台破译掉，这台已经破译的进度已经算很后面了。不解掉这个遗产机，感觉就是浑身不舒服。看一下进度是不是，近乎就是100%了，99%了。好，剩四个破译机，我们继续来找破译机，或者是来帮个忙。5000多块买什么好？哎呀，放在这里是不是？好，似乎放在那边。好，这时候就要买个香水，可以增加奏效，不错。好啦，继续来找一下破译机，这边有一台，不知道破译进度怎么样。哎呦，是不是找上我了？鱼人进来嘞、欸。哦，一样没追我。好，那就破一只台吧，这台感觉好像有进度哎，因为毕竟拉队员在这里。好，来买个加速的。好，这样算是半完全体的啦。对，要六的话也是没什么大问题。好 ，OK， 可能会炸机哦。哎、欸，没有，他有兼顾到是不是？好，拉拉队员去救盲女了。那这个受伤的是谁？另一个拉拉队员，要不要摸一下？需要吗？好，哎、欸，按不到，按不到，哎、欸，很奇怪，有时候你看我按一，但他就是会一直自己走、欸。哎，各位有这种情况吗？还是只有我有，就是会一直自己自顾自的走，然后没办法治疗，要过一段时间才有办法停下来。我不知道到底是发生什么事情、欸、反正就是操控有点怪怪的。对，好的，挨了一下拉队员，已经快要有点危险了，我是时候该挡一下了，但是好吧，没办法，用个头像拖一下时间，但似乎没有拖多久。哎呦。哎呦，还好没靠近。好，继续来破译喽。盲女30层可以直接起来了吧？如果倒的话，对，可以直接起来。好，那前锋有人救吗？有，有人救。OK， 那这局还算是可以。哎、欸，盲女又倒了。感觉盲女好像也到了极限了、欸，我觉得好像快要不行了。好，哎、欸，
谁被打到？周向拉队员吗？周向增加了一层呢。我来把盲女摸回来。到哪里进度了？哎、欸，好像我刚又自己自顾自的走了。哎呦，危险！哎呦，可以。好 ，OK， cover 一下 ，cover 一下，盲女又复活了，耶、yeah, ！盲女似乎还是可以哦，再撑一下下，但是不要被丢到就好了。好 ，OK， 回血，然后哎、欸，被打到了吗 ？Oh my god! Oh my god! Oh my god！ 哇，兴奋！你终究还是用了兴奋。哇，感觉盲女好像GG了。盲女要GG了吗？还没，盲女还没有GG。但是我好像有点危险，我现在救她的话有点好，有人去救了吧？有吗？有人去救了。哦，那我可以再稍微干扰一下，如果情况允许的话，可以再稍微 A 上半滴血。完了，不行的。给个坐像。来，扛到了吗？扛到了。好，那边有人在等着压板。好啦，盲女目前又被解救了。如果再倒的话，真的就没办法了。我觉得就已经是极限了。好，现在我也是身受重伤啊，想赶快先回个血。现在回个血，多福林，多福林，多福林。完了，又中一半的血了，应该说又损失一半血才对。啊，真的这样怎么玩啊？在下面而已，小危险。哦，买个枪，啊，打了一身，还好没打到我。哦，似乎没办法了。哎、欸，又上来了！啊，这时候应该要稍微……哎呦，好，稍微给他牵制一下咯。坐像，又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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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继续来继续来 ，Come on， 开枪！哎呦，打到我了！坐像，哦，最大化的延迟时间了啦。这样子的话，如果盲女再中的话，我真的没办法，我真的尽力，我尽全力了，好不好？盲女如果还是逃脱不了的话，欸、又来又来又来了、啊。盲女现在在哪里啊？我在这里耶、欸，盲女在这里耶、欸！天哪、啊，啊，我们两个都脱离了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摸不到，哎、欸，摸不到，好，摸到了。啊，希望这个愚人精不要发现我们在这里。好不好？过了这么久的时间，破坏机居然还有两台，你敢信？太夸张了！而且受伤的人都没有一个飞哦，然后破坏速度还可以这么慢，就觉得是莫名其妙啊！这局，好，总之盲女先摸回来的话比较安全一点。好，感觉愚人机好像也没有过来了。OK， 剩最后一台了，最后一台应该是……哎呦，来来，是不是来？是不是来？是不是来了？好，摸回来，摸回来，摸回来。摸回来了，刚好关键时刻摸回来。盲女可以再挨两下半，不用了，破译掉了。盲女加油啊！目前满血，怎么上来了？怎么上来了？怎么上来了？尴尬，尴尬！哎呦，哎呦，等一下，啊，直接被震折，这可怎么办才好？再一枪喽，再一枪喽。再一枪，兴奋，又是兴奋，不行了，我已经把盲女保到一个极致了，是不是？我已经真的是仁至义尽了啦。好，那现在飞掉三个人了，感觉我也不大妙，你知道吗？啊！果然被丢到了。怎么办才好嘞？这局会赢吗？这局感觉有点不大妙，拖太久了，感觉好像监管的永久 buff 道具都已经全部买满了，所以才能这么的猖狂，你知道吗？好吧，这附近有人吗？感觉好像都离我很远嘞。好，那个人可能去开大门吧。哎，有人要来救我哎。我现在还有照相和那个飞轮的话，应该是可以摆脱掉监管吧。好，
OK， 我的出道的其中一个组员来找我了，强制被出道。好 ，OK， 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应该没有人来收我了，我应该可以顺利逃脱了吧？哎，感觉好像要过来，是不是？哇，两边腹背受敌。哎，我快捷键按不了，哎，为什么？只能用滑鼠去点。啊，来了，来来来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真的来了！哎呦，还好没丢到。他是不是急了？三层奏响，还有两层嘞，我还有两层在等你来啊！哎呦，凶，不要靠边边走就好了，可以了 ，safe， 耶、yeah, ，安全到点，直接放弃追。啊，可以！如果这些人都走掉的话，应该是可以赢。如果啦，如果走掉的话，可以顺利走掉吗？倒嘞，倒嘞，又倒一个，哎、欸，瞬间倒两个，我们团队直接解散，才刚出道没多久就要解散了，天哪！怎么回事？我主人都被抓了、欸，我现在要怎么办？我要苟活吗？还是要去救他们？啊，不救我的话是输啊，是不是？啊，一个直接飞掉了，完蛋了，剩一个了。好，我要买错，我还买到手电筒，我要买多夫林，我还买到手、啊、不是针筒才对，买针筒然后买到手电筒，你说好不好笑？就是这么好笑，我现在救不了了啦，我现在残血了，有谁去救嘞？我要去上跟医生，医生被针对回血，啊，这被直接放到地下室是不是？我就要救也很难了，糟糕，糟糕，我们大概出道了，严格说起来出道了有五分钟吗？出道五分钟还是六分钟吧？对，飞了，输了各位，输了，只能选择离开了。好，手电筒不带白不带。全身而退，但是我的组员并没有退，好吧，他们飞走了。现在医生感觉有点危险了，医生也倒了，不是吧？只剩下我和玩具医生可以走掉吗？好了，不想浪费时间了，那边还要倒数，救了也是输，是不是？我们直接下一局好了，好不好？让所有人都快速进入下一局了，不要浪费时间拖泥带水的，走了，拜拜。